钱帅君稳交上班族男友，炫富却无极限。被本刊直击住豪宅，开名车，接送小孩出入名贵幼稚园。他自己在社群网站上传自己财力的照片，也算是不遗余力。夸张的是，就连办个公也要百住百金包入境，招数堪比月女海伦清桃。一一显示钱帅君的 IG， 同样也是豪宅名车纷纷入境，还有看似名媛贵妇的豪奢生活，都与他过往多年在演艺圈中的成就与形象相去甚远。尤其他炫富的话术更是一绝。